狐狸，能不能让几个凡人自己逛逛？我想打架了。我不关心你那套理论，一，我妈比你教的好多了。辛德拉，难得见你露面，可惜我得用拳头招呼你了。我说这话可能不太合适，但你这么爱打架是不对的，德莱厄斯。锤石啊，我可不会被你收藏。咦，真是个怪东西。约里克，他们夺去了你的家，我却是自己丢下的。喂，月饼，今晚还按计划进行吧，我弄了个你好，拉鲁恩。索拉卡，你得放手了，不然他们也会自己走的。希望这次是个好兆头，崔斯塔纳，我可全都指望这一场了。伊芙琳，爱是什么我很清楚，你的行为根本不是。我知道你背负的重担，野游，让我帮你解脱吧。不会因为你是明咒我就手下留情。看起来你觉得自己很有资格，说明我低估了你的愚蠢。想打赢我，不如努力在水上画画。见到我很意外吗？他们总是这样。管你是国王还是乞丐，对我来说都一样。喂，说你呢，我有一些童年创伤需要排解。哈，你有一种气质，好像在说来打我呀。男爵，你是夜幽，我最恨夜幽了。那这下该怎么办啊，狐狸，你是自己给自己带路吗？易大师，你本来可以有大成就的，而不是这个下场。辛德拉，即便你有那么强的力量，也还是经不住我一拳。至少你是站着死的，德莱厄斯。灯笼灭了，怪东西。希望你能找到安宁，约里克，那样的话说不定我也能找到。睡个好觉，月饼。哎，索拉卡，谁又会可怜你呢？崔斯塔纳，这和运气没关系。不知道你感觉怎么样，伊芙琳，反正我可是爱死这场打斗了。哎，你也尽力了。多谢，我正好手痒了。下次记得沿着路走到底。刚才算是个娱乐节目，给我妈带个好。哼，有些难度。你马上就会见到狐狸了，闹够了吧？哼，就是一拳的事，一半夜幽，一半明咒，双拳合力。我有一次做梦，把这玩意儿拎起来了。哦，我的一只狼獾好像扭伤了，就跟掰断树杈一样。这一拳怎么样？看谁更硬。我有四条胳膊，加上灵光头脑，不可能输。你那是想吓唬我吗？哎呦呦，你们太可爱了。没错没错，可爱极了。别着急，你有无限的时间琢磨出更好的笑话。哈哈哈哈，明咒总说什么劳逸结合，但我从来都忙到听不见他们说话。我一定会找到回家的路，
老妈，我保证。挑战之灵从不撤退，我这是战术转移。我不是累了，只是灵魂需要定期参加私下集会。找到我爸，解决他，我的灵魂就安宁了。虽说夜幽不眠不休，但并不意味着我永远都不能合眼。我输了，怎么可能？妈，我来了，我会一直走下去。揉两下就不疼了，没那么容易就放弃。我怎么又回来了？肯定是哪个路口走错了。无聊，我还以为能和自己打一架呢。啊，和我记忆中的一样，很安详。那，看来想要赢所有人，的确太难了。没必要因为失败打击自己，殴打对手就好了。老妈就在附近，我能感觉到。别糊弄我，我很不喜欢被骗的感觉。灵魂的启迪怎么办？有配得上灵魂价值的东西吗？我佩服你的商业头脑，够慷慨，我不会辜负你。哼，我还以为自己的进步已经到头了呢。该走的路，我迈出了又一步，我的自信又多了一分。我有着完全不同的血脉，帮我个忙。当心，他们去哪儿了？好，我来了。你肯定觉得我是个满口仁义的假善人，别担心夜游，我其实很能打。明咒那套废话我都听了一辈子了，今天听听我的拳头怎么说，如何？夜游？是啊，我也是其中之一，但我不会引你走上歪路。要提防明咒，他们答应你的救赎根本是在扯谎。灵魂的价值在于诚实又可靠，这么一说，我爸就完全不值钱了。出门去找那老头，现在连家都找不着了。可能有人觉得这讲起来还挺有诗意的。人人都知道狐狸的故事，难道一个肩上趴着狼獾的帅气灵魂就没有故事可说吗？如果谁死在了战场上，我就会在另一边等你，到时候你当然还得再跟我打一架。终于可以活动一下了，我早就受够了那套平静开悟之类的废话。如果你老妈是庇护之灵，你就很难不守规矩。不过我另有办法。夜幽明咒，不管叫什么名字，都是一群自以为是的混蛋。老妈教我怎么帮助别人，老爸教我怎么伤害别人。如果我妈看到现在的我，等一下，她能看到吗？老妈，如果你可以看到我，就别看了。就这么一直走下去，我有很多时间反思。不过，现在我就是为了打发时间。众灵只看了我一眼，就决定了我的去处。可是，出身并不决定你的价值。你渴望宁静与安息吗？那得先过我这一关。我对收集灵魂不感兴趣，我只想找他们打架，不然怎么铲掉那些已经坏了的？
有人说我看人很准，都是被我揍过以后说的。明咒是不该出手干涉，但我又不完全是明咒，在这里容易找不着路，但碰上我更容易找不着牙。先露两手，然后再发牢骚。人人都会死，那应该说是大多数人。只要能拿出证据，就不叫吹牛。引导灵魂的工作很简单，我干的都是累断腰的糟活。夜妖并不邪恶，只是有些花本来就会凋谢。说来有趣，善良的灵魂也能变得很残忍。我的职责就是打架，当然没有职责我也照打无误。凡人们赶紧操练起来吧，我可不是随便就能打过的。跟我来硬的就是脑子不好，活下来才叫真的有胆量。夜幽就喜欢来阴的，能靠嘴巴解决的事情我都喜欢用拳头。衣冠不整，术不超度，挑战之灵听上去还挺厉害。坚强是个很有分量的词儿，但又勾拳也一样。明咒管不了我，夜幽也不行。我愿称之为至死方休的战斗，但他们都已经死了。自己闯的祸，要靠自己挽回。我得回家，我妈还在等我呢。别人评价你得看一生，但我只需要一个回合。路上的每个灵魂都有目标，除了我。我要一直走下去，找到他，然后我也不知道然后怎么办。其实我很大度，但你得自己争取。强风吹过狼獾毛发的感觉绝无仅有，我可不希望还有谁跟我有同样的命运。一步走错，就再也回不了头了。好的，来吧。来和我打啊！太轻松了！狼獾冲拳，来，面对面的交锋。狼獾夹击，碎灵拳法，呵扎。我也该留下自己的记号了。朱灵战退，你根本一无是处，直截了当，灵魂不会流血。终于来了，来，该动真格的了。屡试不爽。哦，我早就等不及了。不错，别躲啊，这就不太公平了。已经结束了，你得使出全力。要坚强，来点骨气吧。站稳脚跟，哈哈哈！你很活跃了。